收藏拍卖有诀窍，陈笑请您看拍宝。大家好，您现在收看的是拍宝节目，我是陈笑。那么拍宝节目是由咱们中华老字号茂龙独家冠名播出，传播中国传统文化，带来更多的知识和乐趣，就在拍宝节目。好，那么介绍今天到场的鉴赏专家，首先要介绍的著名的鼻烟壶收藏家，著名的玉石鉴赏家黑敬林老师。电视机前的观众大家好，感谢您在休息日看我们的拍宝，让我们为您服务啊，咱们共同探讨和继承中国文化，谢谢。那么另外一位专家，著名的佛造像唐卡收藏家鉴赏家一席老师。拍宝节目观众扎西德勒，吉祥如意，我又来了。嘿，你瞧瞧，现在一席老师啊，更加的研究这个年轻人想看什么，想知道什么样的知识，是吧？确实是。那么中国传统文化需要更多的年轻人来继承跟发扬。对对对对，那您看看我们这拍宝节目上来就这么喜庆，我还跟您说，拍宝节目专家阵容第一强大，第二互相合作跟关系氛围都特别好。是。想起什么呢？想起国安足球队。那么里头因为关系现在都特别好，大家劲儿往一块儿使。对。所以今年咱们希望国安队能够夺得联赛冠军。好，咱们好，谢谢。好，咱们看看场外，场外怎么半张李然先为大家伙张眼把关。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们最新一期的拍吧节目又和您见面了，欢迎大伙收看啊。高朋满座，带着自个儿心爱之物远道而来。这位大叔您好啊。您好，您好，您好，又见面了，又见面了，您请坐。大叔从哪儿来的？西城。西城，您拿话筒。哦，打西城来。对。上次您带的什么呀？一个碗。哦，上次带的一个碗，这次不是说给带酱牛肉吗？我记得上没炖好，还没炖好，还没炖好呢。哎呦，慢锅炖，慢锅太慢，小火慢炖，这有半年了吧？没有啊，没有半年，俩月呀、啊，俩月一锅肉还没炖好呢啊，这是没炖好，还是不想给我炖去？那今天带什么来了？带一个鼻烟壶。哦，鼻烟壶。俩月了，肉都没炖好，其实这鼻烟壶够呛。看看啊，不错，多少钱买的？您这是？值了，老的啊，这鼻烟壶是。首先说呢，这鼻烟壶呢是和田玉的，狭义的。狭义。像咱们现在这青海玉啊，包括反正就周边的这些玉吧，其实它都叫和田玉，但实际上呢都是广义和田玉。这个呢就是产自新疆玉龙喀什河里的。啊，这是一块籽料，然后呢是白玉，那多白呀，这个是不是？哎，而且最重要的一点是什么的？有巧雕，上面这有点洒金皮，啊，这洒金皮呢，您看没有？它呢就用这洒金皮，它雕了这么一个小小狮子，啊，哎，这两个狮子，这边一狮子，这边一狮子，这边雕了一个金毛狮子。所以这个呢巧雕兽耳，哎，也雕的都特别的好。而且为什么说它这是老的呢？里面掏膛掏的干净。现在咱这和田玉啊，您比方说做这鼻烟壶啊，它掏膛的话，它掏不了这么干净，掏不了这么薄。因为什么？太费工了呀。像现在呢这个都比较着急，说我得了，我赶紧我把这做好了，我卖出去，我先变成钱。但是过去古人不这样，古人他也有功夫啊，没那么些个事儿，像今天这好，这看会儿手机，好，半天过去了啊。过去古人没那些个事情，他只有就是说天一亮就开始做活，没有那么多可想的，哎，他也不着急，慢慢掏，所以他掏得很干净。所以从这点上来讲，这是老的，清代的这是，啊，清代中期的吧，啊，我觉得能到个乾隆。好，上面呢这是料器的哈，这哎玛瑙的，哎。这一玛瑙的这么一个钮哈，非常好。现在这样东西市场价格可以给您定68800。好，68800。哎，好，有零有整，给您来一红包。好好好，谢谢，希望您再来。好，那么今天送给您的奖品呢也比较有意思，四把汤勺，各具特色，粉彩的清代中晚期，广彩的清代晚期。清代中晚期大概道光，漂亮，还一把青花的啊，那么可能会在清代中期。那么四把汤勺代表不同的时候跟制作工艺，别看是有汤勺，那么是民俗，但是对研究这个时代的广彩、粉彩、青花瓷器都有些帮助。希望能得奖。那么很得到呢，在节目中您出一道题，第五名答对的观众就将获得今天的奖品。好，咱们开始鉴赏，有请第一位藏友来，有请。您好。你好。
华头。好，主持人好，两位专家老师好。您好，您快请坐，太客气了。我觉得黑老师像这样的玉的鼻烟壶，经手不敢说有一万个、几百个、上千个得有吧？这么多，反正经手很多，因为玉是咱们中国最传统的。用材最多的，所以肯定会经手的多一点啊。拿起来一看，小壶非常精神啊。一看也白啊，真的不错。这是一件白玉的双首耳鼻烟壶，上面有雕刻，雕的是狮子吧？两面狮子啊，有点巧色哈。从这个造型来讲呢，是一个典型器。是典型器啊，这种双首耳也是经常出现的。白度啊非常好，真够白的啊。但是呢，大家仔细看，它这个白和真正的和田玉的白，还是有区别。咱们俗称说就是有点愣，愣啊，有点愣白了。这个呢，但咱也可以说现在是广义的啊，和田玉，做得不错，而且呢。这种打挖口啊，人们都非常喜欢这种制式的。台儿呢可以，但是呢，从这个你看啊，这个边的起线，做足虽然都很讲究这个制式，但是做的不到位。因为这样呢，就是说，如果说这种打挖打的这个角度，实际上在过去来讲，这个角度是非常讲究的。是。所以说咱看着是打挖，但是如果真的你把那个老的这个时期的这个东西拿来以后，那比较起来，它这个角度就跟旧的就不一样了。这个打的有点过于斜了。就是所以说呢，就是说过去有很多这个做的东西，它的比例让人看着哎呀这比例真好，差一点就觉得不舒服了。是啊，实际这就是美学。是为什么呢？实际咱们现在要做一件东西，按咱们现在美学做一件东西也会非常漂亮，但是为什么一仿或者一做过去的东西就显得不那么舒服了呢？东施效颦，这就是仿的一概念，仿的差距。所以在我们在鉴定当中，实际这也是一方面。实际说的已经很清楚了。第一个，它做工没有到中国那传统古代鼻烟壶的做工；另外一个料，这么远看着料，它应该是个鹅料。鹅料在中国清代是不使用的，是吧？这肯定没有。另外，您看它表面，它那层皮子，黑老师您仔细看，是后做的，后做的。刚才我要是慢慢说啊，是吧？对对对，仿籽料的皮子不是。所以这个做的也。就刚才我说的愣，其实这做的也有点愣，没错啊，不那么自然，是个仿古壶，仿古壶，摆设陈设都很好。您平常闻鼻烟吗？因为鼻烟是可以闻的，有的鼻烟没含烟草，对对对，是有中药的啊。您不闻吧？不闻这可以装盐，一铲啊，鼻烟壶那铲我刚才看了一下，一下是一克，每天吃饭别超过两克。我上个星期才闻了鼻烟，鼻子不通啊。我们西藏老乡呢，还是有这。用鼻烟的传统习惯，这个老大姐她有一点鼻炎，有点鼻炎，后来说你闻点鼻炎吧，结果鼻炎症状缓解了，哎呦，反正看您瘦了嘛，是看您瘦了。好，那这样，因为这个仿古壶，我们得把保护奖励金收回来，好吗？谢谢您，好，谢谢参加拍宝节目，咱们获得知识了。您看，这个是烟壶上做的假皮子，实际好多人说玉器呢，说乾隆那时候不喜欢皮子，把这皮子都去掉。实际咱们看到很多馆藏的乾隆的玉雕都带有皮子，而且特意留有皮子。是，还有一种做法叫琥珀烫，是乾隆时期玉器仿古，也是把皮子色做成的一种工艺。也有，所以呢，这个事儿呢，您得认真的查阅典籍，实际老就有玉器做色。做色。这位大哥，您好啊！您好啊！您也是不久之前来过我们节目是吧？两年多了，我是最老的陪跑会员。刚一开始第一期我就在。第一期，对，您请坐，您请坐。多少年了？我看你好像瘦了，是不是最近肘子吃少了？是啊，这不是有点瘦。答应我，那酱牛肉什么都没带呢。今儿晚上跟我走。哎呦，跟您走啊！哎，请坐，您请坐。您打哪儿来来的呀？通州啊。通州，对，您是通州。你是贵人，贵人多忘事。这二年没见您，要说起来，您还真是挺有变化的。比您二年前来呀还年轻，还年轻，谢谢，是不是？哎呀，今天带什么来了呀？今天带了一个香炉和这个佛像。佛像，这都是您的收藏？不是，这是我朋友的，买完了呢，让我给长眼。问题我玉器还行，对，
这个东西是稍微治一点皮毛给他看看，我说咱拍宝挺好的，我就拿拍宝到这看看，是吧？啊，您是主要是研究玉器是吧？对，我主要是玉器。哎，这个是，这确实咱是不是说咱这个不谦虚啊，确实，因为您看您这说对，我们这行就是这样，专家他不可能说是这个什么全懂，是吧？您研究铜器的，你不见得懂玉器；你研究玉器，不见得懂木器；你研究木器不懂瓷器，像我全懂的这很少。这个对，你是凤毛麟角，太少了。凤毛麟角，为什么您这？其实我这个水平啊，实际上我早就应该我坐里头去了，对吧？但是。就是因为呢同行相轻，里面的那些个就是反正拍宝这些专家吧，他们都不行，就是都是研究一项，我这是全能，他们集体呢联合起来一块就抵制我啊，因为我一人要是坐里头，他们就我一人我就能把这事全办了，你知道吗？所以他们联合起来抵制我，所以这么多年也是我至今没有坐您的原因啊。这您也能理解这事儿，有时候所以这个你肯定你压力很大呀。我是有时候这人嘛，你太全面了反正也不好。哎呀，天际英才，哎不是，天际英才都没了，给说说。哎，就有时候我也应该，就是你本事太大了，本事太大了。我应该也是光芒内敛一点，有时候也是确实。嗨，这不说这个了，这是您带来的是吧？对对对对。我看看啊，哎呦，怎么那么沉啊？这个，哥，我这您朋友为什么不来了？这玩意儿忒沉了。好，这一香炉啊，这是哦，石叟也是一名家呀，这个明代的是吧？对，这老的，这没问题啊。嗯，差不多应该是。我感觉不是明代的清代期的啊，而且呢，这铜质很好，上手您就知道特沉，皮壳包浆都特别的好，皮壳包浆非常灿然，而且这个形状您看没有？其实这个炉啊，好看不好看，有的时候呢，您不见得非得是这方面的专家，就是他现在新仿那些炉，那个看着吧，他就不顺眼。像这种老的这种炉啊，您一看着，即便您不懂，您看着它也非常的舒服。对 对, 对。它其实呢，这是什么原因呢？这就是啊，过去这个古人啊，其实他这个。审美啊，包括他制作这些东西的时候啊，他和我们现代人呢，他因为心理上面他其实有些不一样的地方，他可能更沉稳，像现代社会嘛都更浮躁一些，所以他制作东西的时候呢，他表现出这种形式让你一看他也是有不一样的感觉。这行，这挺好的，这样东西老的没问题啊，清早期的这么一石叟的。还有什么呀？还是这个是吧？还有一个佛像。还有佛像，黄度母、白度母、绿度母是吧？怎么说出去黄度母来呀？黄的是黄财神，那是钻一鼠，那是黄财神。对，法相也挺庄严的。哎，这个呢，您看这金保存的也特别的好啊，这没问题，这个是老的，而且品相还真是特别的好。其实我们看佛像啊，以前跟大伙儿讲过，主要看两点，一个是它的开脸儿，法相庄严。还有一个呢，就是看他的手部特征，还有一个呢，就是看他衣服上的这些个褶皱，这是三个的哈。对，我们看佛像主要是看这三点，法相您看很庄严，哈。对，是。手部的这个动作呢，您看没有，也很自然。这个过去我们讲就是画人物也是，画哪儿都好画，但是就这画这手特别不好。手部的造型其实是最难的，您看这个，看着是不是？它这个摆动的这些地方，您看没有？它也是非常的生动，所以这个呢是老的，这应该是清代的啊，清代中期吧，差不多，差不多，差不多。哎，清代中期，大概其能个乾隆，哎，应该是，哎，差不多就是这意思吧，这乾隆时期的，所以这一尊佛像呢也非常不错。佛像呢咱就不估价了，因为这种东西呢，它这个您多少钱也不卖，反正也不是我的，哎，也不是您的，哎，无所谓。但是呢，两件东西应该都非常的不错啊，我们应该向您和您的这位朋友，我们表示祝贺啊。好，谢谢谢谢，祝贺，再给您来一红包，好不好啊？好，咱这知识还行吧？这个啊，行，你知识太渊博了，我都要向你学习。行，咱互相学习啊。嘿，这是咱们老藏友了。嗯，您好，您好，哎，您好，你好，专家老师好，是，您好，好，请坐。腰带上挂的，这里头还有一件是吧？您给拿出来。嗯，因为我是开国店，我主要是卖玉器。玉器的，拿过来，我说呢，我是拍宝会员，拿着让一稀老师看看，是吧？比我看的要强得多，所以就拿过来了。谢谢，正是一稀老师专项，来有请。是这个，首先一看哈，这尊佛雕工非常细致。嗯啊，我们就看包括的肩宽、五官、眉眼儿，那这个尤其是眼皮的位置，包括的眼睑，那这是非常这眼睑。您看的也太细了，眼睑也看见了。是，看佛像啊，最主要是看五官，手，只要手和五官做得漂亮，这个工匠一定在各方面都可以精雕细琢。嗯，
看佛像鉴定，你首先看这像哪儿的佛像最重要的一个特点。这一看，哎，这一个丹凤眼儿，然后小鼻小嘴子，你一看这个就是像满人的造型，这满人审美的，那就顾名思义，肯定就是清代和清代有关啊这样的一个造像。是。那我们再往下看，它的材质黄铜，然后它的鎏金是也是当时这种鎏金的一个方法。再看仔细它的这个一只手的左手说法印，大家看哈，这个全在一起。两指这个钳在一起冲外啊，掌心冲外的话，这叫这个说法印；右手手掌心冲外叫语愿印，指引众生啊，就是你有什么愿望啊，过来来跟我提提，有什么报告来提一个报告，嗯，我给你解决，看看咱能不能解决，是这样子一个意思。所以佛教的很多这是佛教手印的知识，对，这个手印的知识，它其实它代表一种预示，它不完全说你可以把它当做一个神明看，你可以把它当做一个心理寄托看。你现在去找心理医生，你也得咨询这些呀，对吧？你把自己的心里面这些烦恼和这些犹豫的事情跟这个心理医生说一说的话，你可能就能好受一点。其实所以看这个，哎，大家已经知道，嗯，他手里面这边连着一个花幔，应该是莲花手观音啊，或者是除盖障菩萨。但是因为他这个上面这个花上面啊，它上面的这个法物实在是看不清楚。如果是观音菩萨的话，两边呢就是这个莲花花瓣啊，莲花花这样子。那如果是这个除盖障的话，它可能是有一个代表光明的一个这个镜子，或者说是这个宝珠啊。但是宝珠，哎，像宝珠啊，除盖障的话，那我们整体来看的话，它的这些底座整包括啊，后面一看啊，上下的这个洋府帘带着这种刻印的啊，这种云门寺的刻印的话，这一看大家是这俗称京造啊，也就是北京宫廷造像的一种方法。从它的铜纸是当时的铜纸，鎏金方法是鎏金当时的鎏金方法啊，包括咱们看后都是指向当时的一种工艺无疑。但是这一尊呢，它腿上的这些簪花比较特殊啊，这个是不是后簪？这个是到底是当时簪出来的还是后簪的？这个可能是在需要讨论啊，在需要讨论。不一样是吧？不一样的造像，它和这个当时清代的这种花呀，是有一定的区别的。但是从这个整体来看啊，这是清代宫廷的，尤其是指向乾隆造像，是没有什么特别大的问题啊，非常精美，乾隆时期的，哎，精造的，精造，看起来应该是除盖障八大菩萨之一，除盖障菩萨，啊，您这还有一宝物哈，全是嵌银丝呢，哇，这应该叫历史炉，对，这有两个字，石叟，石叟可是明晚的名人呢，那艺术大家，对，这大英博物馆里面有他一尊佛像和一个他的这个香炉，那是东方艺术的，在这个时代是一个典型器物，是啊，非常重要的，是吧？那他这个石叟，这个往往都嵌银丝的，嵌银丝，它有三个特点，一个特点是什么？当时他秉承了明代宣德时候的这种铜造工艺，他也是把那个铜打造的特别的细润，有如婴儿之肤啊，肌肤一样的，不惜工本的做，哎，可以看出来。另外呢，它第二个特点是啥呀？它第二个特点器型美，器型美。它的这种观音，大家可以看到，不管它是这个竹篮观音也好，这个侧卧的侧边这坐着的这种拿一个书卷的啊，这种观音也好，还有这个整个这个香炉，它都是器型特别美，没错啊。他这对于形状的这种追求也是非常厉害的。第三个錾银丝，他这个就是学名，就是挑出了一个这个龛，然后把银丝镶嵌进去，嵌进去，使这个银丝和表面就是感觉是咱们现在讲叫无缝对接，是吧？没融为一体了，哎，融为一体，看起来的话非常的细腻啊，然后它的样式也非常的柔美，这个是它的三个典型的特点啊。但是您这个好像和他这个感觉和石叟的这种柔美、这种纤细和这种内敛不太相符，不大，是吧？所以从这个上面，至少我跟您说，和石叟
应该没关系。然后从皮壳啊，整个这个造型各个方面来看，现代仿的可能性很大。哎，我跟您说，易老师还是这个客气，这个炉膛、铜纸、皮壳造型，不是光石叟啊，跟老炉都不一样，老炉都不一样，就是现在仿石叟的特别多，是因为石叟真石叟呢，您说的一个是大名头，是另外一个呢，你看它这个工艺啊也被人所喜爱跟追捧，所以现在因为它有新的工艺跟工具了，相对亚银丝啊什么的就好方便了，而且石叟的它不是现在的仿，当时就是从早就仿。早期啊，宫廷也仿，后期晚期也仿，一直是仿，他没有传人。大家就都知道，哎呦，石叟的那漂亮啊，100个里面99个都是仿品。我看的反正这个是没有达到石叟的这种标准。那这个价格呢，那可能跟他这位老先生就有点出入了。对，这个咱们因为他要是如果不是一个老的香炉或者石叟的炉呢，咱就不用给他再出价了。是。那么这一件清代乾隆时期的造像市场价格如何？一些老师，清代的造像整体下滑的厉害，尤其是宫廷造像，现在大家追捧就是印度啊、西藏、尼泊尔早期的，所以早期就是11世纪以前的追捧的比较烈。但是这一尊的确精美，因为这个是雅俗共赏、喜闻乐见。你不管就是你懂艺术的也好，不懂艺术的也好，大家一看，金水也好，手也好，它的这个花冠也好，身上戴的这个璎珞也好啊，飘带也好，都是这种息息生风，感觉是活了一样。所以我觉得这个是在拍卖场上哈，有很大的可能可以冲到这个是8万以上，8万元，对，有这个价格是。好吗？一新一老，我们这样，那宝物讲的仅仅两清了，当然那是一件很好的艺术风格的造像，是吧？精造，好，掌声来开场节目。不好意思，谢谢。好，您要特别注意石叟。那么石叟呢，在晚清民国时期这种款特别多，是啊，那还是老的。那么新的在市场上呢也多见。那么像刚才这种红色的，铜纸的，嵌石叟的，您更要打一个问号。实际真石叟，您去看看，往往不是这种红色跟铜纸的，对，是吧？对，这不一样。您看博物馆的资料就了解。这位大哥您好啊。林老师好。您好，大哥您好。请坐。大哥您是南方人吗？不是，我山西的。山西人啊。好，欢迎啊，大哥，带什么东西来了？带那个山西什么地方的呀？山西大同。大同。大哥一定很爱吃醋啊！大同鼠来宝也是非常好听的，是不是？能唱两句山西鼠来宝吗？不会。好，大哥，那你会什么？会向李老师学习。我给大哥鼓掌吧。这大哥，带什么宝贝来了您？带个铃管。铃管。这铃管现在拴根绳这已经当个饰品了，是吧？这挂在胸前了。这铃管嘛，这过去是插孔雀毛的。如果谁要告诉您说我这铃管是明代的、宋代的，那您可千万您别信他的。对。为什么呀？因为这种东西啊，过去呢都是在顶戴花翎上面的。是。到了清朝的时候才戴这顶戴花翎的啊，几眼花翎。对。它是往这里插的，所以这个呢必然是清代的东西啊。但是呢，根据呢。各个这个您比如说品级不一样，或者是根据自个儿财力不一样，它这个材质也不一样，对，有翡翠的，对，有白玉的，是。您这个属于是什么的呢？和田玉吧。和田玉的，这还真是不错，这肯定是老的，没问题。而且呢，它这个虽然不是很白啊，但是呢，它这个玉质呢，咱看还是不错的，因为它这个油润度啊还是挺好的。而且上面还带着雕刻，雕刻的是竹子，对，这一看就是文官的，对，因为文官的过去都非常喜欢竹子，竹子有一种气节，中空而外直，喜欢它这种气节，文人都喜欢竹子。是，上面好像还有这个两个，还有俩字，写了两个字。您是不是想问问这俩字什么意思？对，这个太简单了，但我不说不是我不知道，还是那句话，里面还有专家。大了。因为本身呢，我跟他们要比较起来，就是我就什么都能，我什么都能鉴定。
我什么陨石您拿来我都敢说，你知道吗？这个呢，所以里面专家只能说一项，他们现在对我呢意见挺大。我说这是一，他们非说是二啊，就是要不然怎么办呢？要说一，就好像听我说完了，他们学似的，所以他们非得说点不同意见。我全明白，有时候我说真，他们告诉假；我说假，他们告诉真。反正就是为了拧着跟我说呗，显着对吧？跟我不一样嘛。其实他们其实有时候也挺赞同我的，但是就不愿意在里面承认这一点，所以就老反着跟我说。所以，但是呢，咱慢慢咱也看出来了，咱也不能做事做得太那什么了。所以这个字儿，您不是字儿吗？我就不说了。不是不知道，这您能理解吧？能理解，能理解。叫里面那个依稀同志啊，黑老师啊，哎，让他们给您说一说，好不好？谢谢。谢谢啊、但是您可出去别说我没看出来。对。啊，李老师知道，对，出去说我知道，但是我不说，好不好啊？清代的这事儿啊，挺不错的，这个、应该是个大员的，最起码二品，啊，来一红包，哎，好，谢谢李老师，哎，好，来，您好，您好，来，您好，请坐，带来是。您知道叫林管是吧？林管，好。您老家哪儿的人？山西的。山西，嘿，山西的宝贝多呀。那太多了，那是真是文物大省啊。是，山西、陕西、河南这都是。我刚去看云冈石窟。对，嘿，那都是中华文化的瑰宝。是，悬空寺，悬空寺尤其是很特别呀。是道教、佛教、儒家啊，是三宗一体。没错。如此瑰宝的艺术啊，咱们真应该更加去保护它。是，因为悬空寺呢，它本身是木质结构的。大家到那块儿去参观的时候，千万要保护文物，这是肯定的。别跺脚。这是一个玉的，灵管形制啊。这个呢，首先第一呢，从这个玉质上来讲啊，这个材料呢就不长。就不长。从它的工艺上啊，个头大小上，这个估计把帽子。压得够呛，是，所以这个就是，其实这个东西在这个清朝的时候啊，这个是一个非常巧的，而且也代表品级的一种装饰性的东西。这个呢，首先第一做的太豪放了，做的对。刚才咱们说的是愣，这有点愣，不是愣，这有点拙，拙哦，有点拙。太猛做的，过了过了，太粗太粗了啊。而且呢，那、这个灵管呢，这种掏啊，掏的比较深啊，这是一个特点。这掏的还有点意思，但里头做的方法不对啊，里头做的方法不对，而且上的剥花什么的这些都比较粗糙，所以这是应该不用质疑的，就是一件现在的一个仿品。哦，好吧，样子是领馆那样，样子大小做的太猛了，太猛。然后里头那个里头台上里头那管也不是撅断那种工艺，不是这撅断，所以这个说实在的，一眼都没有。是啊，就是这个仿古玉器的造型，只能这样了。所以说，收藏这种东西的时候，一定要有个参考的一个真的东西，或者到博物馆或者什么，真看一看，完了再收藏。我觉得可能就。会更接近更好一点，好吧，好，宝物奖金我们要收回来了，对，好，谢谢大家拍宝节目，多看拍宝，好，大家现在收看呢是由咱们中华老字号茂龙独家冠名播出的拍宝节目，这个林管啊，反正我所见着的，你看当时这里头还有很多人对工艺的讨论呢，您看在里头啊，它多少都剩这么一截玉，是。当年所谓叫敲断或撅断，你知道为什么？过去它是桶，从打眼进去以后，它不能从里头再给那什么，不像咱们钻打眼，对，它掏不出来，那掏不出来以后叫撅断，对，这叫撅。你看刚才那个，你看里头一点留的玉根的台里都没有的，应该说基本都是不对的，这是当年制造工艺水平的问题，所以大家先要把握一点知识，有时候啊，你就避免很多的打眼。拍宝6月15日有奖问答揭晓，问题：答出除金城、陈少梅外任意一位胡社画会成员的名字，答案：吴敬丁、徐彦孙、陈半丁、马进等。恭喜第五名答对的微信名为承诺的观众获得民国时期白釉葫芦形温酒壶。精彩节目继续为您呈现。走进拍宝讲堂，学习瓷器收藏。6月29日、30日，拍宝栏目诚邀著名古陶瓷鉴赏家
拍宝节目鉴赏专家组专家、北京大学客座教授李晨老师，在亮马桥外交办公大楼为广大藏友举办明代青花瓷鉴赏主题讲座，并为每位学员免费鉴定一件器物。精品小班名额有限，报名热线84109766。这位大姐您好啊。哎，您好，您好，您好。哎，大姐握握手吧，咱们。哎，打哪儿来呀、啊、您？我在海淀。哦，从海淀来。嘿，大姐真是啊，花枝招展的哈、啊。这个，哎呦，这衣服真漂亮啊，穿着跟蓝精灵似的。这个带什么来了呀您？我带了一个这个。啊、哦，哟，这是个一尊佛像。五财神说是。五财神呀、啊，五财，五财是关公啊！不是，我不懂啊。这个是因为我们同事啊，他那个啊，他买一个那个车。吉利车，然后他看人家那个前风挡不都放个东西吗？啊，然后呢，他就把他们家的这个说放到那儿。哦、啊，然后那回我们另一个同事说，你这你别放这儿，说你这放这儿再招，招那个人再碎了你那挡风玻璃。哦、啊，后来说的说不是吧，说这是值钱的东西吗？他就觉得这挺小这么一玩意儿，没拿他当回事儿，没拿当回事儿，就给摆车里头了，就给摆车里。后来我另一个同事说、嗯、说你这是找碎那个挡风玻璃呢，哦、找碎就是这么来的。对对，后来说的上那个拍宝看看、嗯，他不太信。如果要是这个是值钱的呢，就别再摆那儿了。对呀、啊，如果不是值钱，还接着摆。回头没准这比那车还值钱呢。对呀、啊。哦。说这么着，然后他们就委托我来的。啊，就委托您来的。对，说那为什么在众多人当中就委托您来了呢？我看得住。啊、您看得住、您是怕我给拿走呢？对、啊，我这有时候爱放兜里。对，这事您知道了哈？这事知道、啊、知道知道。行，那就算了。这个等于是受人之托。对对 对, 对、啊。但是我想呢，这点东西不。咱俩在这说个题外话啊，有好些人，您比方说愿意在车前头放个香水啊，放个什么，哎，摆件啊什么的，这个咱真是不提倡。因为呢，车在高速运行当中，您一脚踩刹车踩下去，有的时候呢，这种东西啊，它就飞起来了，啊，惯性的原因它飞起来了。有的时候呢，砸着玻璃，有时候砸着人，所以是很危险的。就是前风挡千万不能放这些东西啊，尤其那个大瓶的玻璃香水什么的，而且到了夏天。那车里温度挺高的，那是香水，它有时候它也引起这起火呀，所以这千万啊，千万别这么弄。他看人家都放，所以他也放了，也放了是吧？嗯、对对，那也希望通过他以后跟其他的那些朋友说，都别放了，好，好不好啊？好，咱给看看这个，咱看了一下，是不是老的？是老的，这个呀、啊、是水财神。骑着龙啊，在水里头嘛，哎，水财神，这个其实水财神。咱中国人，这个说这水呀、啊、是聚财，这话您知道是怎么来的吗？嗯，这水真能聚财。您看啊，就像那些个沿海呀、啊，或者是河流发达地区，它那地方呢，它都是比较有钱。因为什么呀？就是因为有这个港口啊，或者是有这些个在水上运输的渠道啊，它这个大宗的这个贸易往来呀、啊，它比较方便，所以呢，当地的人都普遍富裕。您比如江浙地区呀、啊，啊，包括一些沿海地区啊，挨着水路的，挨着水都聚财，它都是比较有钱，所以就说这水呢，它聚财啊，其实它并不是一种我们迷信的说法，它确实挨着水边，它确实它这容易说产生一些财富啊，这是水财神，哎，所以有时候您比如说有时候咱北京人老爱说，呵，你可够水的，哎，别往心里去，哎，你够水的挺好的啊，水其实是一种财的象征，对，好些人就说我这鉴定挺水的，我你说这我其实我觉得这其实对我是一种肯定啊，是肯定，水是好词儿嘛，这他们老说啥说呢？水货呀，水货，水货不算，水货那另外一回事儿啊。哎，这个水财神啊，这个您看没有？这是它底下的这么一个托，这应该是配套的。哎，配套的，这里头可以搁点水，明白吗？然后这，哎，这小龙，这财神就清代的，这是乾隆的，这也是清中期的，非常的好，这点东西。好好啊、虽然说是小，但是呢，它也是老的。哎，小而精，这种东西都是小而精。市场价格，我个人认为啊，这应该在大几十万吧，啊，应该是很不错的一点东西。谢谢。行，那谢谢您，大姐啊。那您那朋友那吉利估计也快换了啊，好，是吧？谢谢啊，欢迎您的。你好，您好，您好。哇，这是一个。这是我们一个同事的，让我给看的，他就是摆车上的。
太豪了，我们觉得是吧？刚才您说愣猛豪，就要是如果说这人这是一件挺好的艺术品，摆那儿确实容易产生点危险。不是，我们那个另一个同事说那意思就是说，这个看着像是好东老东西，说你搁那儿别再丢了，就是让人给碎了。嗯啊，现在看拍宝的比较多，所以认识古物啊也都比较多了，所以可能欣赏您这东西也会多。嗯，不会跟您砸车啊，但是可能把您的车围住欣赏有可能。那要有那想法的也悬。您是北京人吧？北京的，一听就是一北京大爷的，这个是吧？上来从那个感觉到声音都是特别豪爽，一北京大爷。是啊，发型跟易老师很像啊。这是我失散多年的姐姐。是，对。好，回到您带的藏品，首先说是真是假。如果是假的，摆车上，嗯，也容易怕离远了人以为是真的砸了，对，还不好摆这个，是吧？行。另外李然说的这点对，如果这开车的时候稍微停车刹车猛一点，对，摆东西容易伤到，容易伤到，这个是驾驶员，其实这是最重要的。嗯，对，而且这个东西如果刹车容易把玻璃磕到，把自己伤着，这是交通安全的问题。好的好的，咱们先把车放一边，您先看这东西，跟车没完全没关系。对对，太有意思了，这个几乎是我没有见过这样子的一个造型哈。嗯，就是上面我肯定是见过啊，把这个放在一起的确非常罕见，不能放车上的啊，这非常重要的。这是怎么回事呢？一个佛教艺术这个佛像啊，一个佛像的话，我们经常能见到像骑龙的啊，上面的一个这个佛，下面呢是莲花座啊，但是呢这个下面是一个托盘，是一个葵花纹的一个银质托盘的，这是我第一次见啊。就是为什么我说太有意思了？太有意思是主要是什么呀？我们这个骑龙的，您知道是啥？那个水财神。哎，这您知道啊？刚李然刚教的。啊，李然这还可以。对，他李然是刚才教的。对对，李然刚才说了，哎，对，他的确说了水财神，骑龙的啊。那五姓财神里面，水财神也非常重要啊，都是黑财神、红财神、绿财神、黄财神啊、白财神。白财神呢，这个尤其是它是用水供啊。您看这个葵花牌银牌啊。上面是供水的，它不是个香盘，它是个水盘，是水盘，它是专门为这个供的，这个才是最如法的一个供法。这是早上清晨起来啊，把这个蓄满水，把财神至上，把这个水啊再倒回洁净之处。所谓洁净之处就是干净的地方，花盆里面呀，或者是这个哪怕就是自己喝了也可以，哎，然后再扣上。扣上以后呢，哎，在这个怎么着再放上，这样子早上起来再倒上，哎，早上再倒上，这样供着。所以呢，您看上面哈，应该是清洗过了的啊，上面已经其实长了锈了，长了锈了以后重新就清洗的痕迹很明显。包括它头发部分，头发部分本来是有原来的这个黑色的染料，前面能看到红色。这个财神特别有意思，是财神啊，这个有一个典故。典故是说大概现在900多年前，11世纪的时候，阿底峡他有一次回城里，路上看到一个人垂死，就是因饥渴而垂死的，这么是在路边上一个人。他这个就是觉得，哎呀，他怎么办啊？这个好家伙，喝水进了城里面，再给他拿吃的，来不及了，来不及，肯定这个人就已经抵抗不住，肯定就死了。所以呢，拿着上隔了块肉，哇，这个。哎，垂死之人，这我虽然是这个地位卑微，但是我也不能啖您这个人肉啊！我不能干这个事情。这个阿底峡一听，那怎么办呀？就是祈求观音菩萨。这个时候啊，这个传说啊，像是这个天空中这五彩祥云，观音菩萨听闻这个乞丐的一个疾苦啊，也是非常的悲悯之心啊，这个、感动。然后呢，左眼一滴眼泪下来，化现了马哈喀拉，可以除去很多业障的啊，就是不让他以后再受苦。右眼的眼泪化现的是白藏巴拉，藏巴拉是藏语啊，就是白财神。右眼的眼泪化现的，那免受人因饥饿而受的苦难。所以常供白财神的话，可以保这个衣食富足啊。这个肯定是佛教传说的，哎，饿不着啊。对，这是一个典故啊，这样子的。所以呢，您看这个，包括这个造型啊，它这个龙的造型，鎏金铜纸，它虽然小，
织微建筑，嗯啊，工艺精美。啊，也非常少见，很有意思。知识就是力，哎，所以您这个这方法供，十八世纪的，啊，没有任何的清代的那就清代十八世纪的啊，现在200多年，你看它的五官也好，它的这种造型鎏金，没有任何问题，非常罕见，啊，非常罕见。下面带莲花座的，回去就按您这方法供就行。是是是，这早上倒上净水，对。这尊就这么一小的十八世纪清代中期左右的是啊，这么一个水材上鎏金造像，加上底下这个不叫香盘，叫水盘，是吧？市场价格怎么样？这个就是因为特别特殊，如果下面是一个莲花台的话，哈，大概可能8万10万。现在呢，它就是特别的和这个佛教它的仪轨很相符，我们叫儒法，特别儒法这样子的话，那你看如果佛教徒的话，那8万也是他，20万也是他，那就看是谁买，哎，是看谁请，谁需要，请是吧？所以这个，如果我们不能说买，对，你说请，如果我们想起马三立先生那相声来了，如果我们要是从这个拍卖上，以今天的行情来看的话。我觉得就是10万，我们估计在座的咱仨肯定请吧。10万人民币的是有个这个起拍的价格。哎，一个起拍的价格。谢谢您，谢谢。所以那个就那车呀，就别搁这个了。首先是注意交通安全，这是最重要的，好吗？那因为您带了一个清代的财神的这么一造像，也得到一些老师讲解这么多知识，是我们还得祝贺您，得到双倍的宝物奖励基金。来，谢谢，谢谢您，好。我想说哈，这个财神造像，中国古代这个，哎，因为它题材吉祥，是，所以呢，很受大家所喜爱跟追捧的市场上尤其。那这水财神是不是相对存世当较少呢？非常少，哎，它就是蒙古地区啊，因为也是藏传佛教，他们供的比较多。还有在这个水盆里面啊，叫水盘里面，水盘供的就是看起来像一个杯一样的佛龛一样的，这个佛龛一样的一个盘，铜的比较多，啊，也有瓷的，啊，比较少，那铜的比较多，上面就是五个财神，全都有。哦，这也是含义，也是供，也是财神的含义。哎，也是，就是五个财神都供在一起，啊，也有这样子的。所以这个应该说佛教知识啊，这个作为知识都是这样，是博大精深。对，大家应该真的佛学嘛，佛学没错，都应该好好学习这种知识。这位大姐您好啊，啊，您好您好，大姐从哪儿来呀？从丰台。啊，从丰台，您请坐。带什么来了呀您？带了一个三阳开泰的小摆件。哦，三阳开泰摆件。对，和田玉的。这是您家传的吗？啊，我闺蜜的。哦，受她之托。对，那么就是鉴定一下这个架子，因为她以前啊，跟她那个家里分家的是20年前嘛，有一间平房，然后有一个这个玉器摆件。哦。她呢觉得那是房子没那么值钱，她就喜欢这个，就拿走了。嗯。结果现在这小间一间平房要搬迁了。嗯。说价值200万。哦。她就觉得吧。哎，心里就有点不平衡，就想重新回去分家财。啊、可是呢，他就想看看这个到底，就想让咱家给看看估估价。您这位闺蜜想的还挺充分的，就是说先看它是多少钱。对。倘若要是不如200万呢，就把这件东西拿回去，咱得重新分分家产。对。如果要是比200万多呢，就先不圆事了。对，所以他自己不能来。他自己不能来，是吧？咱看看啊，三阳开泰是吧？真好，这件东西好在哪儿啊？就这托就特别的好，您看吧，都灵芝，这应该是个紫檀雕的镂空雕，雕出这么一个灵芝样式的这么一个托，跟它呢是原配。这个玉呢就更好了呀，这玉您看没有，三阳开泰，首先说玉意就非常好，二一个来讲呢，玉质也好，油润度您看多好，包括上面是吧，这块有点撒金皮，雕刻的也好，年代也好，这是清代的，能够给定到清中期吧。这件东西，非常不错。如果要是没看错的话，这底下也没落款，但实际上这我个人认为啊，应该是个名家所雕刻的，啊，构图啊、设计啊都挺好的，而且呢又能够凑成这么一套，啊，严丝合缝。市场价格呢，哎呀，200万好像还真是费点劲，30-40万的样子。您的这个朋友，听完这个价格会有所失落呀。啊，还是要回去分家产，去分一分家产去。对，那么即便是回去分家产呀，也希望呢，咱们呢还是啊，在共同协商的前提下，千万不要闹得太不愉快了啊。好的，好的，这个行，那我鉴定意见就到这儿了，给您来一红包。好，谢谢，谢谢。来，您好。
您好。好，您好，您好，挺乐的。现在牵扯到了一些财产的分配，哦，咱不说纠纷，说分配是吧？他就是在20年前，他们家就是父母分给他们，就是有一间平房，有一这块就是小三子的玉器嘛。他比较喜欢这个，他说我也有房子住。没想到呢，20年后这间平房很值钱，现在就是要拆的话得值200万。然后他就说位置好，对，想把这个拿来估一下价看看，就是如果是价格比较低的话，他肯定就要回。那这事儿现在真是很谨慎啊，爹。对，挺麻烦的，因为这家里头一到这种问题啊，现在您看，往往有点不愉快啊，都是因为现在这个，这是吧？分配问题，分配问题，分配问题。咱们这样，我们拍宝节目啊，没法管这边说怎么分配能合理。首先，咱们家里头那边家里头，您朋友家里头，别因为一些财务而引起了这种关系不好。我们这是衷心的希望。另外，我们会把知识更多的通过您好，通过电视来讲，告诉广大观众，好吗？黑老师责任很大。对，这是一件玉的三开带摆件。后面有灵芝，从雕刻来讲非常的漂亮。首先呢，和田玉。没问题。上头还有一点哈，有点这个小皮子。小皮子啊，这个还有一个紫檀的小座。对。这种题材很早就有。非常吉祥的寓意。非常吉祥。对，连写都写吉祥，那个羊都是羊。寓意非常好。雕的呢也不错。曾经呢，我在很多的时候呢，在过去的收藏和拍卖当中也见过很多像这类的题材。对。明代有明代的样子，乾隆有乾隆的样子。从这个看呢，也是继承了很多过去的这种文化。从雕刻各方面。我认为呢是应该是一件清代晚期的，不是要不够乾隆，因为乾隆的雕工可能更比这个，要更讲究，更要饱满，要更饱满一点，要饱满。座儿呢也是稍微厚一点，这个这座儿可能是后来后来配的，对，找了一个搭上了，寓意非常好，东西呢。也非常的不错，具体的价钱呢，就是我们以我的自己的看法呢，来给您出这个价钱，我认为应该在8万左右到10万。我就跟您说啊，您告诉您朋友这个寓意，您看一头大羊，带着两头小羊，是，这不光是吉祥，也是一种家庭亲情的意思，是，所以不要因为财务而亲情疏远，我觉得这是中国传统的美德，这个遵守。好，那么因为它是清代的，我们给您双份的宝物奖励基金。好，然后您回去好好把这些知识告诉朋友，让他们好好和解，好吗？好，谢谢。好，谢谢您，谢谢参加拍宝节目。好，那么感谢两位专家对艺术品的讲解。我们现在要送出今天的奖品，那么各个时期都有的，各具风采的，粉彩、广彩、青花的，这四只汤勺都是清代的。这题也简单，刚才有只三阳开泰的玉雕是吧？是，阳城。中国有一个城市又叫阳城，对，我明天去，是吧？对，那么是中国哪一个城市？你尽快把答案发送到拍宝的微信平台。好，我再发一份宝物奖励基金给今天吃宝物最佳的藏友，水财神吧，水财神，是吧？还带着水盘那个，是啊，真是有意思。对，咱们得到了一些老师的知识讲解，还得到了一个非常美好的当年的佛教的传奇故事。是，好，恭喜这位女藏友。那咱们拍宝节目首播时间啊，在周六周日的晚上。那么晚上几点呢？黑老师记得8:46，请大家准时观看。好，咱们下期拍宝见。